多年往作风尘客，总信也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前纸上生死劫，直指为业往施功。根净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即业障本来空。为了还须应须还数债，未来应须还数债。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依王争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施幻众勿生。早时成佛于今在，师之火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塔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命诀。有二比丘幻明沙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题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退身未如丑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严明终不失。日可能，月可热，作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慢净土，嘴见螳螂能拒策。大象不由于兔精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剑棒长长，为了五经为君绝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恭诵《弥勒救苦真经》。佛说《弥勒救苦经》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人因。云雷震开悟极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浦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刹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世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
报事灵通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金陵36眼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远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华显神通，扯旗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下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说服南渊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王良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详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赵弟子长冯文宇，信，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阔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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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那今天晚上后学就导读到此，感谢有恩师各位前贤们大家的慈悲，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大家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文信坛主，感谢大家。谢谢文信坛主，导读哦。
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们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点传师们晚安，领任、副领任、前贤们大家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晚安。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